所以还有一个方法，老公跑了不回来，因为这一个女人问的，那怎么办？那缅甸老了是说，拿你老公的衣服倒盖在，用一个盖子盖在他的床下，他就会回来。这一个老公很聪明啊，这样以后我要跑，衣服通通要带走啊，免得被拉回来。所以吸毒怎么办？啊，家里有人吸毒，缅甸的方法，椰子水加甘露丸给他喝，那个毒瘾会消除掉，这个很重要。那这是方法，因为这是缅甸传承的，非常好用。啊，你怕得癌症怎么办？或者是已经得癌症了，这个要听哦，用白布，白色的布，把这个人的名字小小的写在旁边，然后呢，白布要折四折，这样一折，两折，三折，四折，压在佛像下一个月，不容易得癌症，得癌症的人可以消除，这个要做哦，啊，各位一定要试试看，因为这些都有实证的，啊，就是用它，这个就代表自己去扛佛像一样，啊，而且是清净的布，然后就可以消除身体的业，这样佛力加持，所以。就是只要是帮助众生的方法，我想各位都应该学吧，啊，怎么样去帮助别人？所以这一本也我们还特别翻成英文呢，怕你儿子不看。如何发财啊？如何发财？如何健康？往生者如何超度？老人如何让他早一点离苦？来，现在发给大家。好，那有问题吗？留几分钟，各位愿意问问题也可以啦。请教法师，如果你布施不知道街友他吸毒，那你布施的金钱这样是害了他，或是也害了他布施的人？我想，凡事以动机决定善恶，并不是我们不是说拿钱给他叫去吸毒，并没有这个意思，就是希望帮助他生活而已啊。但是至于对方拿去做坏事，这是他的业障，跟我们没有绝对的关系，除非你已经肯定对方是吸毒的。那如果你肯定对方是吸毒，当然你还是要布施给他，可能换别的方法吧，对不对？布施给他吃的、啊、穿的、啊，布施给他不是现金嘛？就是你布施给他现金，就算也很少。但是我想，不是每个人都如此，只有少数少数，不能因为一两个如此而全部对所有的这些难民都不好。我想这个。这一点就像路边，我们只要看到有人拿着牌子，我们一定会开车窗给对方。所以今天有一个开车窗，我们给他不到5块的，哇 ，lucky lucky 呢？他说他今天看很快乐了，对不对？但是当然，开车的司机想说，你为什么要布施给他？因为他是美国人呐、啊，对不对？但是我对我来讲，为什么跟他结缘很重要？我的重点是要跟他结缘。早上有说，你要是不结缘，你去极乐世界也没用，因为你去极乐世界回来，没有人跟你结缘啊。所以就是因为你要度众生，你要在还没有去极乐世界之前，还没有成佛之前，都要把缘结好。所以我们叫结动物缘，结孤魂缘，所以要放生啊，要施食啊，啊，那些鬼已经很坏了，有些鬼还伤害人，那我都要跟他结缘。我们要去监狱，监狱的人大部分都是吸毒关进去了，那当然还是要跟他结缘，啊，只是说方法上去考虑。我只是说，不是每个人都在吸毒，但是不要因为一两个人在吸毒而不去帮助这些街友、这些难民、这些。那像我们在做的是，我们做的就没有给钱了，因为台北的街友吸毒也不多嘛，大概就是我们都做便当。只是他们很可怜啊，给他一个，我要三个，干嘛？明天也要吃啊！我给一个啊，那后来想说都坏掉了，那干脆给他吐司面包放久一点，对不对？后来就开一间，每天就600个在那边排队，11点半才送便当，9点就来了，怕没拿到，他们是可怜啊。但是我们想法是，如果他来吃一顿素，总比他吃一顿肉好吧？啊，所以我想在这一点，我们要慈悲还是有一点痛苦了，但是我们还是要难忍能忍，啊，所以我认为这边的街友啊，有些还是需要帮助了，对不对？小小钱、衣服、好吃的东西，
他一定很高兴了、这叫方便，了解吗？所以这样并不会因为这样就不去帮助他，大概如此。好，还有问题吗？这叫空相，这个很严重。空相并不是没有相，佛像啊，这个罐子书，它的本体虽然它叫佛像，它叫罐子，它叫书，这个是假相，但是万法的本体，佛像、罐子、书、人本体都是空性。空不是没有，空是空的意思是说，离开外在的因缘，我们没办法单独存在，所以没有空气我们都要死，没有水我们会死，所以我们的本体是依靠水啊、爸爸妈妈、世界啊、药啊所组合起来，所以人的本体是空。那书的本体也是空，因为这个书离开了树啊、树浆啊、阳光啊制造的过程，没有这本书，所以书是因缘和合的，在时间上它是变化无常、不永恒的，在存在上它是依靠外在的因缘，所以叫诸法无我，所以书叫空性。人也叫空性，狗也有空性，那空性就是佛性的意思。那空性的倒过来叫无不空，那就是因为我执，那我执表现出来就是贪嗔痴啊，我爱我恨我骄傲我嫉妒，所以有了空性就没有贪嗔痴。那你要消除贪嗔痴才会证得空性，所以佛陀要我们以布施消除悭贪，以持戒消除伤害，以忍辱消除嗔恚。你必须透过这样子的利他的修行，不但可以消除自己的我执贪嗔痴，还可以帮助众生结缘，叫自利利他。那佛陀一直讲空性，就是怕我们执着有一个我，因为执着有一个我，那你就会造业，因为我就会产生烦恼嘛，我就是无明，就会产生贪嗔痴慢疑，有了无明烦恼就会造业，就会生死轮回。那所以要有空相啊，所以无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就是你要去除这个分别的意思啊。所以是诸法空相，诸就是一切，法就是什么？家庭、婚姻、感情、社会、国家、云、肉体、生命，这个叫诸法。诸就是没有一个例外的，一切法都毕竟空。诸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本来就没有分别。那是因为我们有生有死，你有分别，有在一起有分开，有钱有穷。所以人类之所以会烦恼，是因为他没有空性，他很喜欢在健康，不喜欢生病；喜欢有钱，不喜欢穷。喜欢在一起，不喜欢分开，这个就被那个假相控制住了。所以佛才会说，凡所有相都是虚幻，所以假的，不要被骗了、最近流行假的，太好了。但是假的要跟像各位有善根的讲，你才会相信。别人说你乱讲，明明真的，你说说假的。因为那个快乐跟痛苦只是一个幻化的，看电视，你看电视也会快乐、但是那个是假的，对不对？电视里面有钻石也是假的、但是人就是如梦中他就认为梦里面的是真的，醒来其实上也是假的。但是这个假不是不存在，这个假是它的存在是宛然存在，是无常无我的，不是永恒存在。所以这个世间所有存在的都会变化，所以阿弥陀佛讲这句话，来，世间即苦，西方极乐。如果你聊这个，你才有厌离心，了解吗？这个世间，请问各位移民到美国来快乐吗？快乐就不用来净宗学会了。你已经移到这边来，你还要移到哪里去吗？所以这个世间都是短暂的，诸法空，所以苦的。逃到哪里都一样，所以世间极苦，要有厌离心；西方极乐，要有心乐心。所以我要往生净土，那佛的慈悲嘛，因为轮回就是痛苦。但是对菩萨来讲，他证得空性以后，世间是他的道场，轮回是他的道场。但是首先你要证得空性，不退转，再回向娑婆广度众生。但是不是每一个人都有资格在这个娑婆世界度众生的？就像把这个鸡丢到河里面的淹死了，除非你是鸭子，你的毛不会沾水，
啊，你这辈子来投胎，不会想谈恋爱，不会想赚钱，不会爱漂亮，哎，不错了，你有空性了。那你要说你神经病啊，没不爱钱，不爱漂亮，不找男人，不找女人，就病了、啊。这不是病啊，因为有空性的那些东西，哪有快乐，对不对？那些东西不是快乐，去弘木区就很快乐，去帮助穷人很快乐，去念佛很快乐。因为那个可以帮助众生，所以念一下来：自私是痛苦的因，慈悲才是快乐的因，成佛的因、啊、所以做什么都不要为自己想，做什么都要为别人想，念佛也不要念给自己，做任何事情都想我要众生念佛，我要众生离苦，为他们念，不是说我要往生才来念佛，往生不要等到死了以后念一下。当下往生，心在极乐。往生是你信心愿力成就必定往生，不是等肉体死了，肉体死了再往生多苦了啊！是你的心已经决定了，我相信阿弥陀佛，我愿往生，我累积了打佛七的资粮，对不对？我发的菩提心，请问各位往生了没有？往生，哎，那没声音。各位往生净土没有？往生净土。已经啦、啊，所以世间不要计较，世间只剩下爱跟慈悲啊！因为你心在极乐，你怎么会计较呢？你心不在极乐，你才计较，对对错错，对对错错，每天会计较，气死人了啊！所以各位千万不要，世间本来就苦，这个世间来投胎是被讨债的，来报冤的。达摩祖师讲得很清楚，报冤行，了解吗？像我，你看我喉咙很痛，还讲的要死，我欠债的，知道吧？我要把债还完，对不对？我师父说你是欠人债的，你要来还债啊！哎，那是我心甘情愿啊，没关系。那这个世间哪有快乐？你要来做做看，好，你做好了，总找得到吧？对不对？但是做也苦，站也苦，但是有意义比较重要。哦，我们对往生者有帮助，对现世有帮助，对西雅图有帮助，哎，太好了，太好了，对各位有帮助。那如果有的话，那太好了。我还怕没帮助，至少送你东西还有一点帮助，送你书，尽力而为。好，最后两个问题，我问完，我们会长说他要借今天机会有法师来要共生，七月份共生还是很重要的，对不对？啊，虽然我们是凡夫了，勉强假装一下。有问题吗？想问在家人，如果家里其他的人是不是吃素的，然后你还是要为他们煮荤吗？还有又想让小孩多吃一点素，但是家里其他人说啊没有营养啊，那你要怎样的心态来处理这个问题呢？我想基本上我们不能强迫别人吃素，因为我们自己有善根是我们的事，我们只能用一个慈悲啊感化，希望哪一天他能够如此。但是你不能说我做太太对不起，你叫我煮荤的我不煮，我来离婚，那是你学佛了，只是因为没办法，谁叫我们做女人呢？人家讲说这业障重啊，那再来呢，那些肉买来啊，一直给他念佛啊，超度啊，对不对？啊，再来呢，把菜煮得很好吃，让他们觉得素食也可以很好吃，慢慢水果蔬菜多一点，肉慢慢减低，对不对？所以这个要再来更重要，求佛菩萨加持。一个人要能够吃素，要有素食的善根，希望在这个善根萌芽，所以你要努力的回向给他的善根，希望他能够提早。所以我影响我的父母吃素是在我出家十二年，我用尽各种方法影响，但是我不会着急，我只是我尽力，因为我对我的父母如此，我对各位也是如此，因为我一定会引导说吃素啊吃素啊，对不对？要是你不吃素，我不会说下回你不要来，没吃素的坐前面，这样我加强教育这样而已，但是我不会说不要来，但是慢慢来，就是这样，所以我想你还是按照目前这样去做。佛教有个咒叫嗡阿毗拉哄嘎扎拉芒梭哈，就叫催肉往生咒，有文殊菩萨的，这本子上面都有，就是你要买肉回来以后，
念完，或是发给各位这个旗子，就是要挥一挥，了解吗？不会念吧？那个冰箱挥一挥，挥一挥，你媳妇买了一大堆肉，你也不能叫她说吃素嘛，对不对？但是先把它超度了，希望她吃的少业障，这样而已啊。好，最后一个问题了，好吗？这边，这个怎么使用啊？对，这个，不懂的举手，这个不会用的举手。好好好，啊，你们福报来了。这是传统佛教文化，事实上这叫观音杯啊，观音菩萨做的啊。那后来他们叫马祖杯都可以了。那这个就是。这个就一正一反，如果是你请了观音菩萨来了，然后你宝贝如果有来是这样，这样一正一反代表对，对，那如果这样代表没有，哎没有你要重新请，那如果是这样子，我们叫笑杯，对不对？代表还没讲清楚，也代表还不算，没有确定，那所以就这三个而已，啊，然后只是说。台湾人他认为说卜卜卜久了，问久了，这里面有神有护法神，啊，所以你们这个碑有时候他们还会供供香，啊，所以各位你等一下就开始卜卜了，像这个地毯就很好。今天超度我写爸爸的牌位有没有离苦这样，但是你要卜卜之前你要问，就是地藏王菩萨，你不是随便卜，而是你要有个主菩萨，你要问观音菩萨，还是要问韦陀菩萨？那是问伽蓝菩萨，就是观圣帝，还是问地藏菩萨？怎么样问法？问就是你就在那边合唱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念三称。那我现在如果有香就可以点香，如果不方便点没关系。然后你就念完地藏王菩萨名号就宝贝哦来了，就是一正一反，就是说地藏菩萨来了，你可以问了，或是护法神地藏菩萨，你可以问。那也第一个我要问我的父亲某某名字。那现在是不是超度了？超度代表脱离三恶道了。第二个，你还可以问，那现在有没有去极乐世界？哦，没有，没有，那你就父亲啊，我发愿，我为你诵地藏经啊，你去，对不对？你就一样一样问，没关系，等一下下课我再教你们。好，好，好，最后一个问题，最后一个，请问法师，如果父母年纪大了，那个记忆力慢慢失退。有没有什么办法他们可以不会变成老人痴呆？我们只能减缓，就是说因为就是帮他诵经帮他印经典，然后呢 你有时候念阿弥陀佛或我们那边药师咒观想他那个力量在他头部里面，就减替他的老人痴呆症，然后我们帮他印经点灯，就是希望他能够慢慢不会太早这样，但是所以重要的是观想老人真苦，对不对？所以我们也会老，所以要趁现在努力的发菩提心为他们修行，因为我做子女的可以替父母修行啊，我们出家人大部分都是为父母出家的了啊，为父母，所以我们很努力他就会对他会有好处，这样就好。阿弥陀佛。生命的力量来自于爱，慈悲的奉献就仅帮助众生离苦得乐，所以生命电视台带着大家吃素放生施食救苦救难，到处去利益众生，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让佛陀的智慧让佛陀的大悲心充满这个世间。护持正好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海涛法师弘法行程，10月26号星期四，小生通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诚实易备。上午8点半，云林观音讲堂八关斋戒、护生、点灯、供水、药供暨慈悲施食法会。
联络电话05-633-1565。10月27号星期五，念药师琉璃光如来是斋除罪三十节，小乘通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实预备。下午2点，嘉义香湖公园99重阳敬老心灵讲座，联络电话05-225-5888。10月28号星期六，九皇大帝圣诞、丰都大帝圣诞、斗母星君圣诞、天上圣母飞升、临水夫人、李姑千秋、中坛元帅千秋、小乘通月药师如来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一照备。上午8点半，台南市立后甲国民中学八关斋戒，护生点万灯供万水，又供即慈悲施食法会。联络电话06-213-1112、06-258-9177、07-607-3377。10月29号星期日，小乘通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实预备。上午9点，高雄福成高中活动中心传授在家菩萨戒、护生、点万灯、供万水即慈悲施食法会。联络电话07-556-9911。10月31号星期二，小乘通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实预备。晚上7点，屏东中正艺术馆心灵讲座，联络电话08-751-6018。11月3号星期五，念阿弥陀佛，持斋除罪200节，诸圣夫子圣诞，南昆吴三王爷千秋，小乘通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实预备。下午2点半，金门文化局心灵讲座，联络电话08-232-6651。11月4号星期六，佛陀应允返回人间日，小乘通月阿弥陀佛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10000亿照备。上午8点半，金门金湖综合体育馆八关斋戒，联络电话08-232-6651。11月5号星期日，小乘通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10000照备。下午1点半，金门金湖综合体育馆点签灯。